好，各位朋友，各位菩萨，阿弥陀佛。那个，我们继续看林占梅先生的上一次呢，我发现后面这里没录到啊，一起读懂实境秀，那你们就看那个脸书的直播哦，这个网址都有了啊，甚至脸书直播。这个有时间啊，时间轴没有用，因为他那个时间不贴了啊，他那个时间轴没有用，难怪没有。再来，我讲一下这个林占美的这个，我稍微讲一下他金穗木村各位菩萨，各位同学，大家午安。啊，这里有时间轴，可是他贴到 Word 了，他没有效，可你还是可以点这里去。播着看，那我现在也懒得了哦，因为反正有空就多做一点，没空就少做，因为回馈的也不多，真学到了有几个也不知道哦，投资的效益太差，那我们当然重心就慢慢不会放着。那其实各位也都可以做时间轴，像我这样回应的哦。所以今天有同学说啊。希望我不要，这大概第二个同学了啊，明白跟我讲，不要留在学校，不要离开学校，或者不要离开教室，啊，这跟哪位同学都没关系，这看整个因缘呐。啊，今天假如我教你们，你们很受用，又可以真的帮你们，因为我自己我有我的教学目标嘛。那达不成，怎么还可以继续做这件事呢？你今天做任何一件事，做得不成功，你还会想继续干吗？不会了嘛。那这刚好也是自己的兴趣，也是反正我自己也读懂嘛，反正以后我做别的事也是这样录，对不对？那我读一篇文章的录，你们也知道我怎么读懂了，这样皆大欢喜啊！这才是我要做的，我也不是投履历非要来教书，那是一个因缘撮合。那既然得到的效益那么差，姑且不论其他同学、学生、菩萨负面的批评都不论。我只看我教出来、考出来，或者看学生的表现都不如我预期嘛，这我就已经倦情了，啊，不是我要的，对啊，就好像今天你如果嫁了一个人，啊，满怀热情的成了一个家之后，后来发现遇人不淑，当然就灰心了嘛，所以这段婚姻就厌倦了、离婚了，或者就懈怠了，我也是这个样子。啊，重要是在这个过程，我们无愧就好。我们全心全意付出，既然得不到自己想要或预期的效果，当然就该，对不对？就是要知道因缘到了嘛，哦，还在那执着不放的。我不知道同学要是不要我离开是什么道理？你也只上我一年课啊，我又不是只教一年，可能只是一些情绪上或情感上的不舍而已啊。那你不需要，人要用智慧行事。哦，不要用感情用事。哎，这个，现在这一年，就今年，今岁就今年，木村就三月啊。这个木村的南平奇迹学过了因为我们上一次一起读懂时间又毁了嘛，刚好重录的时候就忘记按开我重听的时候这一段好像就没有了你就看那个脸书就好。然后复又大胜两次，就复三次讲得很详细了袁枚的官批都可以温故知新，惊吓惊骇，对不对？骇客的骇，哀伤之余哀悼之余，就是在惊吓和哀悼之外的时间正在惊吓和哀伤的时候，你也不可能想要写诗，所以有一句话叫，正好补充。痛定思痛，痛定才能思痛。痛的当时是思不了痛的，对不对？就是在对，就是痛定思痛，痛就是惊到，
们说诗文哈，文章，因为他这篇是诗，啊、嗯，一定要痛。痛定，定就是停止，定下来，一定是这个，一定要痛定了才能再去回忆。然后反思此道。所以这个词“痛定思痛”的生命学，对不起啊，我好忘记光小子。可是如果是石敬兄一起读懂石敬兄，因为他会录电脑里头的声音哦，我已经开最小，你还嫌大，我就没办法。何况我离教职也不是为了学生录的哦，要就学，不要拉倒，我们也不强迫啊、哦，你也没缴任何学费。我们会的你都无私给你了、嗯、你还要不要你自己的生跟福德、嗯、原来这个是又是韩愈先生啊，常理先生上次来读他的诗，正好我们上一次读那个文天祥啊，和前人证，然后韩愈的诗，你看那个在南岳庙的诗，你比比看林占梅这个诗你就知道，所以我那时候为什么一开始说他都不行、嗯、现在要不本土意识，他这里介绍哦、清朝他是说什么，你看哦，他写文章很巧妙，他又不敢违背历史或科学或文学史的事实。你看作者介绍、哦、作者介绍这里写的是蛮肯定，可是我不知道别地方介绍会不会是这样、哦、他说是道光至同治年间台湾的重要史，注意啊，不是清朝，清朝还轮不到他、哦、所以那是本土意识起来之后他的作品才被重视被读、哦、我就请问你，假如你真的想要读中文，除非你要学其他文嘛，你要读这个的还是要读、啊、真正清朝诗人的，对不对，就知道，可是当然他也没有那么差啦，对不对，否则怎么能够当范本读，至少比我们都好得多了，当然还是可以成为我们学习对象，这没有问题，是不是？嗯，啊，这个，我、啊、可是要知道这个哦，不要以为哇是多么了不起的作家哦，还是要回到科学面，冷静客观去判断。再来又大震两次，所以他经商哀悼一次。我们看一下韩愈的《痛定思痛》。原来是出自韩愈的啊，今而思之如痛定之，啊，痛苦停下来了。我们刚刚讲过，痛定就是痛苦止息了，停下来了。我们说搞定嘛，搞定什么东西，对不对？这个定就是搞定的定。搞定了就摆平了嘛。摆平了是不是就好像有停止的意思，对啊、嗯、所以它其实就停止下来，等一下、欸、刚刚有一个要删掉的字算不过来、嗯、所以他说痛定之人，痛已经搞定了，把痛摆平了，是当痛之时，当时在闯卡觉得很难过的时候，不知道何能自处，也不知道当时是怎么能够、嗯、何是怎么能够自己过那个撑过来的，处就是处在一个情势或地位嘛，或一个时局是一个时机，对不对，处在一个环境那个处、啊、意思就是怎么能够在那个环境生存下来、啊、就是所以可以翻成怎么能够撑过来，你要知道这翻译怎么翻的，不要看读人家翻译，然后楚有撑过来，楚然后撑过来的意思，那是这一段文字这样翻是对的。你要知道楚原来就是处在一个环境，处在一个地位，处在一个时局，那个楚就是在那个地方嘛。那既然能够处在，就表示还活着啊，死了怎么处，对不对？那活到现在，痛苦已经过去了，痛苦搞定了，摆平了，对不对？那不就已经撑过来了，所以才能说这个楚有撑过来的意思、哦、
就是摆平嘛，搞定了，是不是就摆平了？这个连线怎么会那么不畅，那么不那个呢？不畅啊！这是一个……哎呀，怎么又用到这个无线网络？可能弟弟又在上网。下载东西还是我们暂停一下啊，录到的部分啊，我们继续阿弥陀佛。有差一点忘了开这个继续录的这个按钮，所以我就不重说了啊，一样。你不想知道的话，看一起多用词性以后，假如它没当掉的话，没有就当然就烟消云散，没关系。人生没有什么好舍不得的，最后都是灰飞烟灭。那种执着的心要放掉。那个不知何能自处也，所以只事后最是当时所遭遇的痛苦，而更加伤心。其实不会啊，痛定思痛为什么会更加伤心呢？奇怪。他只是说怎么能够撑过来他可能韩愈原文有更加伤心的意思，可是只要光看他这一段这一句引文的话是没有他这个定是停下来指的风平浪静局势平定稳定之后，对不对？情绪稳定的定啊，也真好，对不对？是平静嘛？对啊，平静稳固，定就是情绪稳定，定下来了，搞定。情绪稳定的定，对吧？好，那这个其实就痛定思痛，惊到自己，下完了痛之后，之余就之后嘛，之外嘛，于是写成了七言古诗一篇，以这首歌当作对这件不幸的事的哀悼和难过流泪，歌以汤哭就是这样。我们哭这，他这里哭就什么哭屈原啊，或者哭什么，这里的哭就是哀悼，哀悼的意思。这都可以补前面讲。那十是三月初八日未可也。这十就当时或这时。上一次那个 Facebook 的直播还有录到。上一次一起读懂诗经就没。所以这个死或当死也可以，死或当都可以。像我们当时就是中国时报的时，自由时报、自由日报、自由时报还是自由日报？自由日报该不会是打了吗？对啊，自由时报嘛，怎么？原名自由日报，现在改自用时报，所以我们当然这个自由日报我就改自由时报就好了。谁还会用原名呢？原名就过去了，前面讲的痛定思痛。
这样好，还是保留它这个，哦。我为什么要这样用，你知道吗？我就不希望落入两边之中嘛，哦，因为中国时报好像偏蓝的，对不对？好像两边都提嘛，或者自由时报写全面都可以啊。所以我有时候刻意把绿的好像写前面好像又偏绿了，你管它，要路人口是哦，你。什么叫时？叫当时。我为什么要先提《中国时报》？不是偏蓝或者，因为《中国时报》有一个《时报周刊》很有名嘛，这是《时报文化》。你看，他就专用《时报》这个字啦，害得别人都不能用，对不对？《时报周刊》呐，我们用《时报文化》，因为《时报文化》出了不少那个很有名的书哦，科普的、商业的、社会科学的哦书。时嘛，那什么叫时报？就当时那个时候的报道，对不对？自由时报也是，他们不会报旧闻，那新闻不都当时嘛，正当的时候，所以当时时不是这个时候吗？啊，所以他说时三月初八日未刻，也就是此时巳，那很明显的天字还原了啊。此时巳，哎，初八日未刻啊。那上一次花了很多时间讲未课是什么时候，其实就下午1点到3点，刚好我们现在已经进入了申课，我也申，对，我们现在是申时了啊，下午3点，你看，那3点以前到1点是未课，那课其实就未时啊，就是无时无刻的课，课是等于时的。那时是因为以前叫时辰，时就是辰，辰就是时。那像是印度古时候比我们的时辰还要大，也是2倍。现在我们叫小时，因为是比以前的时辰小1/2嘛。以前的时辰是我们现在2倍。那印度的时呢？所以你看那个佛经里头，60吉祥，为什么六十？一天只分60，所以它一时是4个钟头，更长。哦，这个一点常识要知道，所以你就知道为什么现在叫小时，这个小是短小的小，对不对？啊，时间短的意思啊，很少有人说时间小，可是你看小时却又小，他不讲短时。所以文学你要怎么说，语言怎么说，约定了就是这样。可你要知道他为什么取这个字哦，原来这样来的。好像今天呢，有一个同学给我回我说，有些学生他可能就不希望知道这个来龙去脉或源流，是没错。可是你现在是大学生，而且这是最后一堂国文课，你这时候不知道你要，你就没资格做大学生，即使你是专业很强，对不对？这是你的语言呢，你专业的 paper 也是要中文写，结果你中文程度还是以前中小学知其然的程度，这怎么行？那我们大学缴那么贵的学费，还拿那么贵的薪水，是哪好玩，哪行生的嘛？马上去立法院监督一下嘛，对不对？那老师做尽老师的本分，学生反而觉得这不是，这是不该的或不好的老师或不好的本分，太奇怪了。希望你们讲，告诉一下立法委员是不是这样？是，很好，就公告天下的老师都这样干嘛？那就不关我的事，我离开这个地方。本来我就没有打算留在学术界和教育界。当初你别忘了，我当初是学理工的。前面有介绍过。还有同学在 D 卡说啊，这就喜欢讲以前多厉害，我有多厉害，我是什么名人。可是我这些都是我曾经真正做过的事。我是举我的例子来说，不需要想什么神话，我个人都做得到。就像你看到我写程式。既然我不是你那么敬重的人，表示我不是什么东西嘛。那我不是什么东西的人都做得到的，你为什么做不到？那你不是什么东西，更不是东西。讲这些是希望你踩在我的头上更进一步，不是卖弄我多高，我有多高，我也不是什么人，对不对？可是你不能比我都不如，那你不是更惨，对不对？对啊，这个逻辑要搞清楚。你看，现在大学连学士都没有拿到，就在那觉得
哪个老师不好，哪个老师好，对不对？这些老师现在来讲都是博士毕业的嘛，学士还没拿到的人可以决定博士的人到底好不好，是不是？到底是教的好不好，或者有没有学问，对不对？这教育现在变成一个专家，教门学问，还有教育学技术啊，教育艺术，那就给会教的教吧。我们这些不会教，像以前早一点的大学也很多很有学问，可是很不会教的也有，对不对？那你看，你到底是要聘有学问的，还是要聘会教可是没有学问的？那会教的成果到底是怎样？学生都欢喜呢，还是真的有学生的程度有提升？还是像我现在教大学一样，还在收这个烂摊子，所以的以，还要等到我伸手真全国才知道所以什么意思。别再混了，国文教育是不是？啊，你们就是这样混，把学生这样洗脑，以为这种国人是奇怪的国人，不正常的。你们那个国人反而正常，那正常为什么用了一辈子的所以都不知道所是什么意思？什么？每个字要把它弄清楚啊！这难道是我伸手真的专门吗？自己凭良心。难道不该这样吗？以前升学主义就是一直被人家诟病，就是填鸭式教育嘛，赶鸭子上架啊，什么都是假学问，背一背，考试过了就算有了。就好像今天买有机的东西或者食品好了，CAS，对不对？哦，检验过关的就是安全的，也不去看他人家是不是真的有机或真的安全。这个舍本逐末，喜欢这也没不怪啦。所以学佛为什么是这样？众生就是喜欢假的东西，所以为什么社会上会有那么多诈骗集团跟金光党，对不对？假如大家喜欢真的，我想这些人混不下去，就是喜欢假的才会上当嘛，很容易被假的东西着迷。像这个，对，今天这个，你看一下。只是我才想到，所以我们上官鄙，不是我爱鬼扯，你读书干什么？读书是跟生活有关的，我们现在在直播，不是读国文就是国文，跟生活了无关系。你看那个同学，我们看那个王子哈，我今天查才发现又有新的留言了，去年底的。现在才3月嘛，可见是我上学期的学生嘛。可他为什么那时候知道平均是期中考嘛？奇怪，我还蛮意外，原来学校还会给他们知道全班平均多少。其实我那时候在给分的时候，我也很犹豫，要给那么低吗？这样平均也是太奇怪了。可是后来我还是凭良心做事，该怎么样就是怎么样。也许我们的分数确实是比别人低，这我有自知，为什么？可我为什么要这样做？我变态吗？大家拿道理，就像我刚刚啰嗦那么多，拿道理出来。国文该不该这样教？答对了就是满分哦。还像中小学那样答对了，背一个单答对，然后不知其所，跟生活都没关系，这种叫国文。自己凭良心想，这叫国文。所以为什么成？你看大学生看那个留言，小学生来写也不过如此嘛。有任何文学素养吗？文笔跟稚气未脱的孩子没什么两样。那这些教育资源和成本、社会成本都哪去？再来一个最好了。我为什么要讲这个？反正都匿名的嘛，我们才敢畅所欲言。那你看到我们都敢留名，他们都不敢留名，只会哈哈哈。你在哈，我是凡夫，我不知道你是谁。可是除了我们人不知道你是谁，整个宇宙都知道你是谁，因为你已经留下记录了，就像。不管是你以前读过的书、拿过文凭，在高中读过留下记录，或者像人家做坏事留下前科都留下记录啊，宇宙就这样定下来了，再也不能改变了。种了这个因以后会结什么果？我以后如果需要接受审判的话，这些档案调出来，自己还能什么话说？那你看那个，我为什么要讲那个官鄙的种田？是不是就是讲人已经？明朝的官已经死了，到清朝了，他还乌纱束带，这不就乌纱束带吗？下一次我就给学生看。哦，你以为乌纱是乌纱帽，束带是腰带，这就是乌纱束带，懂不懂？
大学有断考吗？你去看，我以前读师范大学，我不是都读文化，我也没听过大学有断考。孙守真的国文断考，世界上宇宙中有这件事吗？只有孙守真的国文期中考吗？还在已经大学已经几个月了，还在活在以前的高中里头，这就叫乌纱束带。不要把它当成科学语言读，乌纱就是乌纱帽，腰带、束带就是腰带，对不对？这里啊，对不对？已经死掉了，还每天避乌纱束带。你看，讲到是老师的期中考还要避断考，魂都还没回过来，已经清朝了，已经不戴乌纱帽、不束带了，没有断考了，你还在断考？哦。他说：“上帝的审判的时候，我这样答辩，你这样答辩，你自己看到底怎么样？是不是？是不要，这读书是干嘛？读书是省思自己的人生，有没有走偏，有没有做愚蠢的事？人家做官，明朝的官死了，到了清朝，他还在穿明朝的官服，跟你这个都已经升上大学了，还在用高中的词汇。高中才有断考，我是对高中不太了解，大学那种断考。”是不是？哦，我为什么要你们读官批这一篇文章？不就很明显吗？各位大学生又不是要做官，为什么需要读官批？对不对？因为就是有很多人已经换了一个时代了，脑袋还没换，魂都还回不来。学生也是这样，还拿以前旧的学习方法或中学、小学的方式来读大学，那怎么会有长进呢？怎么长大？如果你现在还吸奶嘴的话，你哪一天可以断奶呀？还不换个方式吃饭，是不是？还用以前觉得对的或正确的去学、去做，永远也长不大。好，我们这里好了，进入这十三。月初八日未课，还有更不扯的，就是无时无刻讲 N 遍了啊！亡国灭种，我的网志里头也有。我相信刚刚像那些留言的，无时无刻都要，应该还不会用哦，还在无时无刻爱着你，无时无刻都爱你，就像五月天的歌词一样啊！连五月天都不会用，你能巴望这些学生怎么会有？整个国家乱成这样啊！你觉得自己是民主文明？继续吧。天朗气清，日庭暮，闲云散步，步朗午，耳根仿佛引雷鸣。我等一下一样6点就要去做我的功课了，我去正德佛堂拜忏，我可以不去了，可是想说给他圆满哦，在脸书上已经也留了一句了，留了一帖了。不要说你们也犹豫，我也会啊，我也不想去啊，对不对？可人要觉走该走的路嘛，不能我爱怎么样，我喜欢怎么样。像常绿老法师叫我们台湾今年有大灾难，菩萨也慈悲开示怎么样，叫我们一定要去。可是我还是不听话，还是会犹豫啊。最后主要推动我的是，既然办2天了，可能也是常绿老法师的慈悲嘛，借由这个。听他上课的机缘啊，听那个释迦牟尼佛一生的故事啊，听这借由这个机缘把我们拉去两红宝山，我说我也不可能，我本来就没打算参加那个，那就参加2卷呢，然后礼拜一也要用，一直到下礼拜六、礼拜天啊，那下礼拜一到礼拜五还是要去听课啊，然后前一个钟头7点半到9点还是会拜忏。啊，缺中间这两卷，总是觉得有点那个嘛。好了，天朗气清，日庭暮。天朗气清，你看那个温故知新就知道了啊。教这些学生哦，
就像他们写给我评语，上我的课浪费他的生命，我也觉得教你们浪费我们的生命，那就各安其事嘛。我们都不要互相浪费生命，好不好？做自己生命觉得值得、该追求的事。温故知新，所以我觉得很谢谢现在民主时代。以前我也是啊，就是士大夫对天下有责任啊，然后先天下有我也有嘛，然后以前都要照顾老百姓。现在民主时代才发现，老百姓并不是那么可爱的。以前因为老百姓没事嘛，被官管，有时候被欺压，或者觉得老百姓很朴真，对不对？淳朴的，很天真、很善良。现在你看这些老百姓，很可怕，或者是，温故知新，我都搞不懂。有些人还要让粉饰太平，觉得很好，很好吧？反正我们的寿命有限，就看后面子孙，觉得人类未来发展好不好？温故知新，天朗气清，安息之兰亭集序。我也真希望我今天觉得这些什么兰亭集序，哪一天变垃圾了，对不对？有什么好？还老我在这唠叨。兰亭集序，你看也学过了，期末考也考那么烂，对不对？所以我今天学期再换，终于换个方式啊，不是我在那呱呱呱呱一直讲，反正讲了你们也不吸收。干脆你们讲给我听。现在都有点倦情。看啊，期中考也快到了，我到时候再去问一下那个助教，可以的话这学期就结束了，不行再……你看他这个也都已经有了，师也天朗气清，惠风和畅，对不对？教育部国语词典还引用。天朗气清都变成一个词，我们就用这个了。其实它也是抄《兰亭集序》嘛，对不对？讲关宇宙四大普查品而已。你问问这些大学生，有几个把这句话讲得清楚明白？然后这样也可以拿到文凭哎。有些人有一种论道，就说啊，我又不是读国文的，那我懂干什么？对对。可是我问你，你今天做大学生，大学国文哦，你该懂到什么程度？各位老板自己扪心想，那你想想看你自己本身或者你聘用这些老员工就是这样，他该做的事没做好，重点在这里，不是国不国文的问题。那我倒希望他们真的只是国文混，人可能这样吗？我只混国文，其他都很用功，都把它弄懂，可能吗？那不是分裂人格才做得到吗？双重人格，他今天既然会为他本分或者该做的事混，你觉得他做你的工作，他会有机会偷鸡摸狗，他不偷吗？唉，天下有这个道理，真的让我见识见识，好不好？所以大家这个也是抄《兰亭集序》的嘛，所以这个叫什么？天下文章一大抄嘛。日挺，天气晴朗，所以这时候还要。那这天朗气清，自己看《兰亭集序》的那个，这也是什么相对位置有相关资讯，甚至你说倒叙重组变成什么？天气晴朗也可以，对不对？那清别忘了字形结构换部首变成晴变成起，天气晴朗是不是变？可以变成什么？所以天气清，是什么？天气晴朗。可是这个读法当然不好。为什么？天气晴朗只是表示天气一个概况，介绍天气。可是它这个好是天气晴朗，而且气候宜人，或者说气息清新、空气清新，这个比讲光讲天气晴朗的意思更丰富。所以意思。字又少，包含的含义意思越丰富，当然就越好。所以是这样，觉得它好。这个直播蛮烂的，应该现在没有人在看吧？还要我跟你们挥手？因为比较准的应该是直播那个红字旁边，那有几个人才是真的来看。那离开了他也不离开，一直说叫我们跟他挥手。哦，可以。
往右滑把它删掉。他可能意思是现在刚开始进来看你跟他挥手。日停五问是什么意思？来，你光看一个五，前面我们才学，对不对？城市五位今天才复习的。你地支子丑寅卯辰巳午未申酉戌亥，那么这十二地支，那这当然五嘛。像我们现在说中午，你光看到这个五，你也可以猜，可能就是什么，日正当中嘛。那是日正当中的时候，竟然连日正当。哎呦，都快被这个输入法，平常用还好，上课真的快被他，怎么那么多常用的词却没有呢？你看那个日正当中还没有古文的那个例子嘞，表示它是什么？它是啊，他自己还在学程式啊。我以为他会写程式，所以这个程式工程是很妙哦，各行各业都有。我也知道，我不是资讯科的。有两种人，一般都是这样，像我们也不是为了赚钱牟利，可是有很大部分是为了赚钱牟利或营为生的、营生的，所以学写程式。天下熙熙，皆为利来。天下攘攘，皆为利攘，没什么好难过，这就人道，觉得不好就该处理嘛，否则就跟大家一起混嘛。日正当中就是日停嘛，午是什么？单字想副词，中午的午，午也是地支之一。对，十二地支之一。大学生不要天干地支是什么都不知道啊！像你们还学过那个戊戌变法嘛？哦，我们去年才戊戌年，戊戌变法120周年。十二地支，我以前也是花了一番功夫才把它背起来，背熟了、会了就熟悉了。那停午是什么意思啊？我们说停什么？玉立。表示长正不正妹？正嘛？什么正妹？正妹都没有，可能太俗的词了，我都还来不及加。你就发现我们上过中文是怎样？谁批评我这个什么怪老师？可是你看我哪一句给你脱离生活去讲课文？你看你们觉得不怪的那些国文老师，反正关起来好像在象牙塔里头在上国文啊，国文科是国文，生活是生活，生活都用不到国文一样，你国文只是拿来考试，这不才是20年目睹之怪现状，对不对？日停午就是日正午嘛。那没有学习过亭亭玉立，当然不怪你了。这就是你们爱用的第十招嘛，背啊，爱背要背这个啊。什么智慧词汇，你就去背吧。可是我要跟你讲，只要你哪一天背了，那没有背到像这里不是亭亭玉立怎么办？你当然要想到你学过的亭亭玉立什么意思嘛。你看，人家解释他会不会跟你讲玉什么意思？都没讲，玉是什么意思？就像玉一样那么漂亮。那亭什么意思也不讲啊，是讲修长。那亭是修长苗条嘛，秀美嘛。那亭为什么有秀美？当然啊，像我们女孩子爱用左边一个亭来取名字，对不对？左边一个女字旁的那个亭来取名字，当然有秀美意思。可它本来是怎么样的美，怎么样的秀，就是五官端正嘛，对不对？长得很，为什么说亭亭？你看这还没有，你们要查大一点字典。我现在在做什么？我们刚刚是推论呢，我刚还没查词典，现在查词典，
你不能我自己想，就像上课跟同学讨论，你不能我讲想当然了，你要有根据，懂不懂？只要没那根据，你看直立是不是正立？正直嘛，是不是？对，直就是正直啊，亭亭高山伯。所以日亭，我是不是日头刚好正正直射地表，对不对？对，高手直立，所以有正直意思嘛？对，才有这个词汇，这个同义副词啊。那再来，你看《国语词典》刚单字没有，我们查大一点的。你看，这样穷追不舍嘛？你这样学的才扎实，不是人云亦云哦？是这样，你听我孙有真讲是这样，就这样哦。啊，你看你，我也秀给你看，我怎么去查找真理，怎么去验证，怎么自己去自学问，从不懂到懂。像我们前面那个人家来问答前人证，对不对？文天祥几乎我大概看得懂20%而已，连题目都不知道是什么。可是你看到最后至少70-80%绝对有，对不对？不敢说80-90%。80%上下应该有，几乎都懂，甚至他引用什么典故，我们还学了好多。你看，适中、正当，对不对？对呀、啊，正，所以挺武就是正武、中武，是不是就我们讲的？对呀、啊，挺就是正，对不对？这是不是有字典依据？对呀、啊，就不是我们乱掰了嘛。那、你看，我们刚没有查字典，为什么知道？那、就叫程度，就叫厉害。不是说啊，这个孙老师上课都讲吹自己多厉害，我现在不就是以身作则、身教言教示范给你看，这是不是真厉害？就叫实进修，一起读懂嘛。不是我先备课哦，再来装啊，我不知道，那装得出来？我想你看你也知道，我不是装的嘛。是完全那个啊，推完了再那个啊，再来查啊。你们学国文也要这样嘛？那、这个是后来人，你看我那么机车，后来人整理了，我还不相信。我要查真正人家出版大字典，真正挺有证的意思就 OK，对不对？你看挺还可以是黄昏呢、还有夜幕这个我们当然不知道，对不起人。我说停着没有夜晚，这还真不知道。你看石敬秀，来亭子，你看亭子也都直直的嘛。当然你不能这样讲，除了比萨斜塔哪一个建筑物不是直直？平，你看直吧，亭子直，当然就是好。刚刚讲的正直，可他到这里倒是没有讲正，对不对？对呀、啊，那我们看汉语大词典。可是"直"已经就对了啊，正直正直嘛。汉语大词典，原来是行政区啊，就好像我们前面学的南阳府的府后来才衍生这里。你看"停"公平处理，是不是跟正直有关？不会歪歌嘛？调和均，因为公平了，当然就是能均衡啊。就能调和了，你不看吧正，对不对？参见亭午，林波，宋朝林波一个，哎呀，刚好我们要隐居了，退隐了，没有隐居了，就不做官了，不做当老师了，老师也算半个官因为军公教嘛，公务人员，荣亭然不动，亭有正。你看，难怪人家要写这个，我也是付出者之一呢。当然，最要不感谢的是编者、出版者，没有他，我们这个都只是出劳力的，然后不暂时的。
我们也不侵他的权，侵他的利。可是他们当然说，假如说是翻译权，我们当然是侵了啊。他可是你觉得翻译权合理吗？只能我印，你都不能印，只能我看。好像以前那个 A 片 A 书，对不对？封起来，因为你看完了没价，这种东西会看完没价值吗？为什么像那 A 书一样用塑胶套来写真集，用塑胶套怕人家看了就不想再买了？对啊，所以人家这个你看有真正出版社或那个他们好像也几乎至少我现在我不敢说是都这样，可能也有点睁一只眼闭一只眼，只要你不是拿来盈利的，对不对？真的跟我抢市场了，完全学术用或大家公器用，因为你编这个本来就公器，不要讲别的。你出版人编这个对，当然是为了盈利。可是你也知道，你现在在做的这一行，当然是公器嘛。那个学问都是古人留下来的重财啊，你拿这个来发财就知道哦，是这样。你又不是真正自己私人的、完全私人的东西哦。对哦，这道理哦，不是只有一端怎么样啊？从不同的角度去衡量，有利弊可是。可是也不要觉得我们就多么伟大哦，无私的奉献。可是有些人真的拿的就不是感谢，甚至理所当然，甚至觉得人家没提供，人家弄得不好还在那挑三拣四，人性本贱你就可以知道。这也不能怪他们，我们也都是这样。你没有修行或修行得恨德性不高的话，也都会这样。是书无怪也嘛，无量寿经教我们，对，先人无知不是，没有人告知他人做人该怎么样，自然会这样，自然有那个习气，他自然他会以自己为中心啊，所以这要跟同学讲的，就是要有自持点，人家别的训诂的也是不能，我们推都是从文艺去推，然后再去找证据来支持我们的推是对的，果然。那没有证据也不要气馁。假如你推确实应该这样，你可以留着，以后再研究。学术就是这样。那哪一天被你找到证据了，就算没有证据，只要你自圆其说，都还是可以成立一个假说，都可以。科学有假说嘛？只要还没被推翻前，都还可以并行嘛？只是没那么大的说服力而已啊，对不对？这才是真科学，不是自然科学，那个才是科学。所以他这个意思叫天气很晴朗，空气很清新，天气很好一天，意思言外之意是什么？天下太平嘛。天气美好的一天，也可以说得意的一天。太阳高，日正当中，一切感觉。其实我这个是有语病了，已经有太阳，你还写个日干嘛？白话可以容许这样，是有点累赘而已。这是科学语言啊，那文学语言是什么？言外之意是什么？这是不是就七星浪嘛？对不对？天下无事。就是刚刚讲的美好的一天嘛，得意的一天也可以啊。你看，这是从天气的美形容人的美，对不对？这也是这是不自然，然后人文的美，休闲，对不对？我们说人文嘛，就很休闲啊，没事，天气好，可以出去玩，即使上下班也不用拿雨伞，对吧？我为什么会这样讲呢？你也知道，他一定写文章就这样，好像看起来没什么大碍，突然那一种才有对比落差嘛，这样写，就跟前两恋爱的对比，且有更巨大的落差
这是写作技巧啊，是不是？你看闲云散时，不然我多悠闲嘛。所以下一次，所以下一步是不是就是说闲？哦，你看我们才讲休闲，是不是？你看到处是所以，然后所是什么意思？什么不知道？读完大学国文毕业，一辈子再也不学国文了。那这样国文老师责任尽了吗？我们的国学学文教育就是教这个，教学就教这个，连这个天天用的白话文都不知道，其实是文言文，还在那分文言文、白话文学。唉，闲云散，所以。是不是很悠闲？好像没有什么事，对不对？连无事都没有。是忙干嘛？然后是无穷尽。那个闲云散时不朗午，又来了。什么叫散时？比较难的是这个，对我来说，闲云很简单啊。悠闲的吟诗，或呻吟也可以啊，在那哼哼啊，哈哈，对不对？悠闲的吟诗，而且散诗应该是散步，帮助消化，所以叫散诗。又来哦，这是我们推论的。对不对？嗯，等一下还是要去查。啊，不朗午这个是什么？先抓动词嘛。对，不其实也不一定要转品，它本来就可以。嗯，然后说单字想不时，可想到。不要步人的后尘，或者误入歧途，或步入歧途，步入礼堂。可是步入礼堂主要还是入字啊，为动词。但是步入是动词，步只是说怎么样进入，是走路的进入啊。那步人后尘是绝对动词啊。你说我为什么要花时间讲？这是不是生活会用到的？就顺便学啦，啊，那有同有异要分清楚。比如啊，青菜，你就是青菜，哪一天才会为什么会有写文章会有语病，或者自己哪里都没弄懂？就像盖房子，基础要打牢嘛，要学的扎扎实，要真材实料。你希望人家给你偷工减料吗？人家给你用保利龙当水泥块吗？那为什么这个就哎青菜，什么都青菜？嗯，对物质，像我们七星大法讲，对物质的叫好机车，对不对？所以我上课我就举例跟同学说嘛，你干嘛要灭顶？顶新集团是犯了什么滔天大罪？人家是做假油没错，他又收水油的怎么样？有没有吃出病？他有没有害人？他没害人啊！吃收水油，医学有证明怎么样了吗？哪一个人得癌症或死掉了吗？好像没有嘛，对不对？
不一定，我跟你讲，不一定还更健康呢。那只是观感不好嘛。你不是真的那个大豆油或者大豆去榨的油，你这骗人嘛，像诈骗集团嘛。那你为什么学这种精神的东西，物质的就那么严格，精神的叫青菜啊？不就啊，都是不就是算了，管那么多。哎，什么副词、动词讲那么啰嗦干什么？讲一个林真梅的地震歌扯到那么远，啊，你不趁现在刚好学，你能学几篇课文？不趁现在学课文的相关的时候学一学，跟你我有跟你扯别的吗？是不是都离不开生活？这奇怪，反而我今天专心讲林真梅的地震歌，我不扯学生活，跟生活都无关的。你们说这是好的，这是对的，这是应该的。太畸形，太奇妙了。那你学国文是干嘛？把真的把它当一门学问或课读，那真的是读到高中就可以了。真的国中读那么多干嘛？那为什么大学还要设国？所以很多人反对，为什么还要设国文呢？因为你要用一辈子的东西呢，它不是学问，是你的命哎。就像你的空气哎，你不爱国文很好，不准用，看你活得下去活不下去。连哑巴都想要表达什么东西？对不对？他怎么表达？他要跟中国人、台湾人沟通，还是要用中文啊？中文的逻辑、中文的文法，不然他怎么沟通？他的手语还是中文文法？因为手语是全世界，手语好像全世界的，我不清楚。不知为不知。闲云散步，散时步狼舞。那步就走路嘛，那狼舞哎，你看，就类似这个，后面是不是一个名词？对嘛，人家的后面的尘土，就人家走过的路，所以他后面会接一个好像布朗舞，他其实就是在狼舞之下散步嘛。你说我怎么知道？我你要怎么讲？难道在狼舞上走吗？也可以啊，在走廊上走嘛，对不对？那绝对不是在狼舞走廊和那个 舞的屋顶上走。你看那个在又常常天字还原，对不对？对不对？你看他散时刚好散步，有没有？散步两个字，散时不狼舞。那你也可以说闲云散步，当然不能时狼舞，还得了。啊，那狼舞，你看那个舞刚好就声调有边读边。有边读边，有边读，有边读边读，右下边嘛，对不对？那是不是声调不重要？它这里是二声，五是二声，可是五哎，变成五之后是三声。哦，狼五当然就会回狼嘛。哦，他们家是有钱人嘛，对不对？当然有雕那个，你看三声那个。厅堂两侧的厢房，可见是从正厅到两侧厢房之间的走廊回廊，可能是这样，哦，所以叫廊舞。你看廊舞的变，那廊也一样，有边读边有读右下边的廊，对不对？有没有变声调？没有，对不对？嗯，廊舞，你看堂前东西两侧的厢房叫廊舞。哎，他反而不是走廊哎，首饰金城之廊舞下，经历过则另取。我觉得廊舞既然有廊，怎么可能只是厢房呢？我觉得厢房跟正堂厢为什么叫厢？好像宰相对不对？那一定还有主人嘛，还有皇帝嘛，哦，所以他会叫厢房，就是在屋正堂正房的几旁边，好像宰相在旁边辅佐。哦，对，应该是走廊的意思啊。既然廊舞就是东西两侧的，那一样，我们查这个大的看看，不可能只是厢房吧？应该还包括走廊。堂前的廊屋，哎，那什么叫廊屋？越讲越玄，对不对？
堂下周屋，五是门屋，那没问题，门的屋子哦，在门下面。那堂下周屋就是堂，除了正堂之外，其他周边的房子都叫廊。那我问你，这些房子好，即使是房子，这些房子中间是不是有通道？应该也可以叫廊，所以走廊走廊就是这样出来的。所以好吧。你要写走廊也好，或不写，我都算对，因为这个没有一定的啦，除非很专家的，我们是通识，别忘了，我也不想当专家，就你要去做学院才那个机车，这个无关大雅嘛，你大概知道，不要变成厕所就好啦，对不对？而且这个又跟我们白话有关的，也是在用，如果我们现在跟这个古人真的有差别的话。除非是很要命的差别才去管它，否则其实都可以了然后总之，你要说在旁边的房间散步也可以，或者在走廊和房间之间来回散步也可以，都可以。好，最后膳食，所以现在是散步帮助消化，应该念散不是散，这个还可以念散嘛替五谷攻散，铁牛运气散，散是药嘛那你看有没有这个词汇？真的有消食，没错，被我们猜对了哈。这叫什么？因为带回二座意思也对，我为什么敢有这个自信？那带回二座反而都没有。消食，你看他用文言文解释文言文，什么叫消食？那也只能说消化食物了，对不对？油是好像是嘛。犹如的犹，好像，膳食，散步，帮助消化，所以其实就闲时，可你不能写闲时散步布朗午，其实也可以，我觉得这样写也可以，反而还有一点叠字或者连绵顶针的感觉，因为这是两句啊。也可以说顶针，它没有标点而已，因为一个动词就是一句话，闲时散步布朗午也不错为什么要闲时膳食布朗午？它可能要强调刚吃饱，很悠哉所以要强调这个时字。你光散步，也许没吃饭也不知道，可是日正午前面才日挺午，那就是中午餐，午饭才吃饱之后再啊。古富而游，对不对？古人有一个词叫"古富而游"，所以这两句其实就是讲什么？闲来没事，古富而游。我用"古富"去查哈，竟然没有。对不对？"古富含孤”，含不古富，饱食而闲暇无事，对不对？"古富而游”，就是。装置马匹的。那古富是怎样？这肚子吃饱了，像那个，你看他都不解释，饱食闲暇无事。那什么？为什么用古字？这就叫正常的国文教育。你看，这至少要讲"及富待古，以应歌节"嘛。古富就像鼓掌一样，打掌对吧？古富就打肚子。这第二个至少还要解释"古"什么意思。第一个也不讲，这叫正常的国文教学。唉。鼓，他的意思是吃饱了，肚子是不是好像鼓这样胀胀的，甚至打起来还像鼓有声音嘞，夸张的呗。那也可以说这个鼓是鼓起来、隆起来，鼓腹而游，所以为什么用鼓腹这个意思是这样的？是抄来抄去，他竟然
那个什么韩语大词典没有搜啊，有啊，鼓起肚子嘛，所以鼓是像鼓一样鼓起来，对不对？那寒不，还寒食，就是应该还在吃嘛，哦，肚子都吃撑了还在吃，寒哺，哺乳动物的哺，对不对？老师中的无忧自在，对不对？这也一样，那个虎父而友，以后可能会用到这个，竟然没有这个词。这生活里头也会这样讲的，所以不能算古典的词汇嘛，对吧？就好像生活里头用了很多古典的词，你不能说它是文言文，就好像我们刚刚讲的所以嘛，曾经沧海难为水，大家爱用，没有人说它是唐诗，是文言诗啊。就像我们现在读的这个七言古诗文言呐、啊，它那个也是七言诗、欸，然后呢，耳根仿佛引雷鸣，又是波涛风起。你看到第二句就马上有点切入主题了，刚开始好悠闲，对不对？闲来没事啊，吃饱食终日，对不对？刚刚有看到词典，吃饱了没事干，好像天下太平。结果呢，耳根仿佛引雷鸣，耳根不用讲，因为白话都有，它这个蛮白话的了哦。所以我说他后来那个热锅上的蚂蚁，那个太那个，他受白话影响太深了，那个还不如写白话文学，对不对？只不过那时候清朝可能不流行白话文学，他才耳根仿佛引雷。不过其实他写的还不错啦，只是觉得当然是二三流的啦，跟翁方刚啊、杭景仁那些一流的诗人啊，那个。清朝一流诗人当然还其次哦，王士珍啊这些清朝的啊，可是这些清朝的一流诗人，其实在文学史上只能算二流，真正一流像苏轼啊、黄庭坚啊、李白、杜甫这种才能算一流陶渊明啊这种，然后像以前中庸诗评，我上中下评嘛，类似这样。所以你看什么时代，就像我们刚刚讲的，也不是菲薄，妄自菲薄，说我们台湾就不好，这公平嘛，自己评清，这那个作品都在这摆在那，自己去读就知道哪个好，绝对不是因为他是台湾人贬低，那翁方刚是哪一省人，他又不是看省的，台湾那时候也是清朝人呐、他怎么会，台湾人就给你贬低，台湾真的有那个也是把你拉高啊，有很高的成就的话。怎么会看你出自哪一省？像那个时候云南那时候出了谁啊？钱枫嘛。我前一阵子刚好看那个《大清御史》那个连续剧，然后还有那个郑珍还是什么？清朝末年有一个郑珍，云南那贵州那里以前也是类似台湾这样不开化的啊。那你真的有成就，谁会说你是哪里人？那是真的就是没有那么好。当然也没有差到不可，不行啊！耳根仿佛引雷鸣，耳根，你看这个几乎白话了嘛，仿，你这可以倒叙通途，对不对？是不是就更顺？所以你就知道哦，原来有时候写这种比较浅显的那个白话文言文，其实稍微倒叙一下就，啊，不是仿佛耳根，对不对？就变成那个啦，那就是仿佛。再加个添置环境就好了。那耳根应该不用翻了吧？就是耳朵嘛，对，隐隐的，隐隐约约。雷鸣几乎也不用翻雷，打雷声嘛，雷鸣就打雷声，我这里就不翻了啊。算了算了，不要太高估现在大学生的程度不怪你，不是贬低大学生啊，因为这是你们也是被教大的嘛，这非你战之罪我们这些大人自己就摆不平了，人家教纲改来改去，先来定国纲，来比国文程度再说，
做官比较要紧，我看那官威大就吓人了，压人了。官威有这个官威有权的，他决定教纲怎么走啊？你说怎么办？谁管他有没有学问？我们也不是一竿子打翻一船人啊。我说的有没有学问？他也许真的还比我有学问。我讲的是有没有把国文当做生活的国文学啊？然后当做生活的国文教，还是把它当成一个专业在那弄？还是刚刚那句老话嘛，最爱提的。所以，为什么要等到我来教才懂呢？应该是你们这些前辈、专家、学者、部长，对不对？就该局长就该弄懂了，教育局、教育部，没人讲，大家都所以来所以去，于是来于是去，然后都不讲是什么意思，啊，所什么意思，以什么意思都不讲，这里头鱼最简单嘛，对不对？甚至你可以再倒一下，变成什么？隐隐约约的，仿佛在耳根有听到人名，是不可以？对啊。隐隐约约的，仿佛在耳根。有听到，对不对？雷鸣，那在是不是常常会省略？对啊，有听到打雷声的声音吗？那这不就变白话了吗？这要会学读的方法，又好像波涛风激怒，冷却去分析它，读它，不是啊？哦，这文言文看不懂。不像你熟悉的白话，不懂就讨厌，我不懂就啊摆烂，不懂就两手一摊，还没打仗就先弃甲投降，这不是冷静去看到底人家写了什么，这冷静去分析，就像无时无刻大家都这样用，都跟着用，也不去看人家原来哪几个字，无时无刻没有时没有刻，怎么会变有刻有时，变成任何时刻？那无法无天就变成有法有天，还可以变成任何法任何天了吗？唉，国文教育真是黄钟毁妻瓦釜雷，又好像是。你看我们《天字还原》里头有是，是不常常会那个省略掉？又好像是波涛风激怒，波涛的声音。又或者是你看这些没有用的词汇，几乎一辈子不知道用几次的词汇，它却反而收入啊来干扰。也不能怪人家辛苦整理已经很那个了啊，就像我刚刚讲，不要给人家再挑三拣四了啊。要是波涛的声音，又或是，你看那个诱惑还是天字还原，可是它根本是"是"这个字嘛，那只不过我又再加了"诱惑"两个字，所以它原则上仍旧是"是"的省略，然后天字填回去还原它，啊，风，这就直接翻了，再激烈的路哈。是不是都单字想副词就好了？又好像是波涛的声音，又或是，或者是都可以啊。又或是风在激烈的怒吼，对不对？风激怒嘛。啊，风激怒什么东西？你也知道，风在叫，风的声音，所以它这就是耳朵听到，耳朵当然就生了。那你说这可不可以说是七星大法，耳根五官在那流通，带回二座，这里还要流通什么？所以才知道，像我们前面学官脾，提醒各位是说什么，对不对？太守闻其事，
不要以为就是太守听到了这件事，还要想成什么？想到可能是太守知道了这件事，所以可以翻成知道，不要光以为只是听到，对不对？我闻呢、啊？这时候可以用七星，这里为什么不行？你说一下行一下不行，就带回二座。这里难道还要用需要用别的感官？当然，这些都是声音，是耳朵听。因为现在他还不知道发生什么事。今天下午，今天中午还很爽，哎，怎么突然好像，好像有听到什么像打雷的声音，还是好像有海浪的声音？可是我他们应该也不是滨海城市嘛，哦，又不是濒临海岸，或者好像起大风了，还是刮台风？那时候也不太稳，哎，日挺稳。太阳日正当中，天气好的很，不是天朗气清，所以他天朗气清，先用这个像兰亭集序这么好的风景来开头嘛，就是要做一个对比或映衬嘛，啊、嗯，映衬出后面的悲惨，嗯，对比出后面的惨烈惨况，涛声乍过，你看涛，他这里却不行，重复，所以他也知道他好像他后面有顶针嘛，这也算顶针哦。他就扣这个字继续讲啊，涛声，你看他就声耳朵当然听到声，所以他你看他用了那么多字没有写出声字，这里都容易漏出来，有没有？就对这个耳字，你看声里头不就有耳朵？没有啊，这里才自己才说破，他涛声乍过心犹疑，忽乍动梁能动矣。这个很明显是为了押韵，所以不写一动嘛，对不对？他说，然后刚刚要讲的是啊，涛声乍过好。那再来哦，他这里指涛声，是包括风声呢？当然也可以啊，因为他那时候辨不清楚到底是风声还是波浪声。你看，刚好我们有风波、风波的词，还是打雷声，意思就是不确定。那到底是这里要补一下，那到底是来了科学语言怎么读呢？科学语言解释到底是雷声、波涛声。就浪声嘛，还是风声呢？那文学语言就是怎样？文学语言就是怎么样？就是搞不。这个我也要做个词汇，没有哎，搞不清楚到底是什么声音，只是类似雷啊、浪啊、大风、剧烈声响，对不对？震撼，注意是手部啊，震动摇撼的声音啊，令人震撼的声音，就心里纳闷嘛。心里正纳闷着啊，然后后来才忽刹，对不对？涛声乍过。这就是没有多久时间，才刚过。嗯，才刚怎么样？对不对？炸过。涛的声音要注意啊，这里是涛声，借代前面的全部，那些令人纳闷的巨响、嗯、就是那些令人纳闷的剧烈的声响。
巨大的声响，要注意的剧烈是那个哦，前面看到那个戏剧的剧啊、哦，巨大是这个字，两不一样啊，要剧烈写成那个。嗯，那现在呢，纳闷的声响才刚过，就是涛声乍过，心还有，油又来了，唉，你看，正好你看，所以有同学说我想讲官品，你没讲又怎么样？马上。对不对？好，阿弥陀佛，我们继续啊。刚刚设地，我讲一些话。我们等一下大概六点都要出去拜忏啊，说可能有客人要到家里，原没关皮就怎么样？你看。其实那时候你不花时间学，这里还是不会。多写几句好了，免得你们的课文那么不熟。啊、哦，这样应该比较有印象，对不对？是不是就是这个油？记忆，对不对？就是这个油嘛。然后这个是什么？心还，所以心犹疑就是这个觉得是天智还原，疑惑不解的时候，那你就知道什么疑惑啦，是不是搞不清楚纳闷？疑惑就是搞不清楚纳闷它到底是什么声音嘛、哦、对吧，心还觉得疑惑，心有就心寒，对不起啊，这里应该要插入一个栏。哦，心还觉得疑惑，涛声乍过，心还觉得疑惑，那个巨大的声响，搞不清楚，心还觉得疑惑，到底是什么声响，还在那想，还来不及思索。还在疑惑，还来不及思索，就怎么样？这个就是什么？忽字，对不对？就是忽了，忽然，对不对？怎么样？怎么样？这个忽然压抑，这个炸，哎，这个炸单字想副词有一个。惊讶，讶异。这个炸弹字典我们查一下。就什么副词？诧异，对对，诧异。这白话在用哦，就是应该是诧异最好，讶异还。这还念诧，不是炸炸哦，诧。知识是一组嘛，所以念不标准也不要哦。那忽然压抑，栋梁对不对？栋梁不用翻了吧？房屋的栋和梁对不对？那我们讲过这个是俗字啊，梁下已有木了，
那这不叠床架屋，是不是？你左边再加个木，不就叠床架屋吗？啊、嗯。那个凉是熟是冻凉就可以了，能够移动，嗯，能移动吗？动移就移动吗？这是为了押韵啊！是不是？所以就用了倒叙重组了。移动就变动移了。嗯，欢迎押韵，栋梁能够移动。啊，那你其实翻成白话应该是什么？所以翻译应该是翻成这个解读啊。感觉到奇怪，是不是就压抑？怎么屋梁和那个柱子，动就是柱子，都开始动了起来？忽然感到奇怪啊，怎么屋梁和柱子都开始动了起来呢？所以你们以前都学这种翻译，也不去读它原文，那、啊、怎么能够对应到原文写什么呢？翻译是最后你读懂才用白话文啊，他讲那个意思其实就是我们白话大概讲那个意思嘛，这才是翻译，怎么可以直接学这个呢？那、啊、以前为了考试哦，背背有了答案升学。不去问什么，等到大学最后一关我来把手，我做这个反而说这个老师有问题，唉，指鹿为马，鸡飞城市。我不是在指他们，那些都是匿名嘛，我不是在指责这些学生，也没什么好讲，他们是小孩子要这么指责，我是说人性里头就是这样，你看你以前受这一种你习惯了，以为是正义的，碰到一个奇怪你也不去问到底是不是，就用自己习惯的或者以为对的标准去否定别人，这是非常糟糕。现在国际化那么多，各国民俗风情、民俗风情不同，对不对？你会笨到说用自己的民俗风情否定另外一个国家民俗风情怎么样吗？或者用别人像那个崇洋媚外的，用别人的就否定自己的吗？不就类似这样吗？然后都不去问到底好和不好。比如说我们台湾好，你看我们讲了一大堆我们台湾自己的坏话，也不是不爱台湾或者怎么样的给台湾。你看台湾有一个昨天那个老师黄老师，我就知道老师黄佩龙先生他也提到，对啊，这个几乎大家都认同嘛。我们的捷运真的是数一数二优，不管是让座文化或者捷运的干净度哦，没有垃圾，因为当初就。他一开，所以你中间这个要好好研究，就是人性，因为我相信台湾人或中国人的素质没有那么高了哦。不要讲，还有我们那个垃圾不落地政策也是，戴安全帽也是，所以这就回到伦理里头讲过一句话：民可使由是，不可使之。你注意这些真的有心政治学、社会学好好研究的台湾这几项怎么推成功的，是连那个欧美先进日本、韩国都比不上。对啊，捷运可以那么整齐，那么。有秩序那么干净，捷运文化。那我们每次都说外国多好多好，终于有一个，对不对？我们中国人或台湾人的那个，可以说骄傲，不要骄傲，骄傲到时候又像天朝上国，最后就惨。我们中华文化的人就是骄傲了5000年还3000年，所以最后就变这样，在骄傲吗？不要骄傲了，可是也不要自卑，对不对？就是是就是是，对就是非就是非嘛。好像我昨天前天上课。跟同学提到一个同学来问问题的是，写个信也不会跟老师问候一下，
自我稍微介绍一下，我怎么知道你是谁？劈头就问了什么问题，对不对？这是不好的，可是好的是至少你还有问题，你还肯去想、去学，别的同学还不会，这是好，好和好就是好，坏就还要分清楚。不是说哦，他都不懂的礼貌，我就理都不理他，他的问题不屑一顾。是，常常也这样，我心里也会这样想。可是人就是要有这个修养和自律嘛，不能这样。好的，你想想看，别的同学也不去想问题，他至少肯去想，对不对？他可能有这个想要学习的心啊，即使他忘记这种礼数，你不能说因为那个。所以我上课也摆明那个同学好像在场嘛，哦，要我没弄错的话，就是讲给他听啊。那你不要听到我批评你就不爽，那我也没有批评你好的一面，可是你不好的一面，你不要讳莫如深，好像不能。尤其你现在还是学生，我们老师不教你，谁教你呢？除了你父母之外，是不是？所以我才为什么不做教职？人之患在好为人师呢？你不讲，好像失职，良心过不，讲得罪人。你看我学佛修行，我什么都不讲，我生活里头也是这样。嗯，那是教当老师吧，像我教女朋友也是，都是每一个都，甚至我妈都说我很啰嗦，那是你们呢、欸。甚至我学生也说我啰嗦，那是你们。你去问其他的朋友，或者我去学佛了，你看我啰不啰嗦？聊开了，我是很啰嗦，没错。其他的我讲都不讲，干嘛去得罪人？是不是？胡差栋梁能动你，忽然很压抑那个。屋梁和那个柱子怎么都动起来了，所以不能对啊？怎么都开始，怎么屋梁和柱子都开始动了起来？对啊，我这个还可以倒叙从头，像我刚刚口述的那样。所以你只要你说怎么都移动了，这个翻成白话的怪怪没有味道嘛，对不对？可你不能光学这后面答案，怎么翻成这样的不知道？那你当你读懂，你是不是甚至够可以翻的比我好？弟子不必不如师嘛，我也不搞翻译学，那你就知道网络上或者陈老师他们那个翻译怎么来，他其实他都读懂，他都不讲那个，他只给你注释翻译这样，那你就学这个，你怎么学得到他的精华？真正要学是这一段，不是这个啊，是不是？这个都他已经消化完，他在用自己理解的哦，白话文怎么表达，你听得懂，表达给你听，那你都不去问他，哎，那你怎么看得懂啊？我的原文我都不知道怎么会变这样呢？像数学都给你写 NS 答案，中间怎么演算不教你？有这种数学吗？那为什么就可以有这种国文呢？所以大家用，然后为什么叫手？为什么叫乙？为什么这两个字这样拼，这样组合，什么意思都不问，反正会能用就好了，管那么多。顷刻金针香心碎，霎时身体若龙筛。这应该都还是音韵啊！我看到那个肺、妹、筛、穗，有没有？你就可以发现那个筛跟 i 这个韵跟 a 这个韵，现在我们国语里头的韵其实可能是相通的。那 i 跟 a，我讲过里头都有 e 嘛，在里头。i 的话是 r e i，那 r 跟 e 拼在一起还是 i，对不对？筛，穗的话是 e a，所以它都有一这个音在里面，在尾缀。啊，请客是不是都要呼应前面的呼啊？这些字，我们开心视窗，炸，对不对？突然，呼啊炸，呈现出突然猝不及防的感觉，氛围和气氛，对不对？请客没有多久，你也可以问我请什么？其实我不想客就食客嘛。五克的克，
是十的意思啊，对不对？啊，这个可以做个连接，你可以看前面讲那个五克。五克在这里讲的，明白？微克是不是微克？向左边回啊，可见这请有什么意思？瞬间，我还说不想讲解这个词，还是讲。的意思对不对？哎，这时候得去查词典，看有没有这个词。这是我们推的。短时间对不对？请了短时间，而请有请对不对？没错，对不对？一下子的时间啊，就一下子的时间，时刻就是嘛，一下子的时间没有多久了。金正，跟着左边念左边正或正啊，什么讲话声调不重要，念左，你不会念右边的娃娃是部首。相亲税，一下子，哎呦，我这里觉得奇怪，这个"金"哦，不能读成科学的"金"，你知道吗？这个"相"有兜的意思，因为它是互相亲税，不是很奇怪，明白？不要分字啊，这个用讲解都打破了。为什么相亲之后会变都打破？金属的针当然不是啊，啊。然后相亲税就是互相倾倒碰触，对不对？一定是这样嘛。连碰触这个词都没有，我真的不敢相信啊！他这个词汇到底，我本来是以为是汉语大词典的，可是你看，我不相信汉语大词典没有说碰触这个词。他这个词到底是哪里汇进来的？有啊，你看。就打破了，可是是不是很奇怪？可以，所以可以翻成兜。这时候这个箱可以翻成兜，只能翻成兜，不是
分不是香，有兜的字意，不是说香有兜的意思嘛？除非你查字典，香有兜，我不知道，我觉得香没有，也许有就有啊，还意外收获啊，就没时间再扯那么多了啊。都打破了，青岛碰触，对不对？可奇怪，金属的怎么能够那么，对不对？对不对？这才奇怪啊！这金是又来了，这怎么办？山不软路软嘛，山不转路转嘛，或贵重，对不对？而非科学演员的金属，更不是黄金啊，知道古人讲金哦，常常他不是讲黄金，要加个黄才真的是黄金，没有的话金是指金属，不要看到金就以为是一定是黄金，当然有时候黄金会省略为金，像金银铜典籍，这个金当然是黄金，对不对？我们白话也是这样用。再来还有一个可能就是怎样，连金属这样的都，我们用另外一个摔破哈，这是要什么映衬或夸饰地震摇撼的激烈，对不对？是不是？对啊，要隐身或者凸显或夸饰凸显，非常激烈，当然是夸饰，没金属哪那么容易破啊？我觉得比较可能是这个形容贵重。这是表示什么？表示灾情惨重，损失惨重。对不对？没落是贵重，你看，都还没有别的资料，石敬秀。就是这样那么推，你就看我怎么去抓关键，不见题目，只见关键是推理去读懂哈。所以那个同学来给我回言，可能给我打气或安慰，谢谢他了啊。我为什么要看呢？对，这七星大法我都一直在用这个啊，不见题目，对呀、啊，要看这个。我用关键字去查嘛，里头不是有，刚刚还秀了一个给你们看如何赏析。哦，不是，像我国文教学的网志，上 Chinese 就是我的网志啊，右边就有这个早期的这个，这是七星大法的前身，如何赏析诗文的技巧啊，里头就会讲到这个，不见题目，只见关键字嘛。不见题是有直接的，一开始就摆明这个，你点下去就可以看。点了就可以下一个，你的全题目。在线上播。不见题目，只见关键字，我也是这样啊。不要整句读不懂，冷静去，刚才一直唠叨，冷静去想他写了什么，然后这些字有什么含义，
对不对？你就是发现奇怪金属，然后那么容易的，所以山不转路转去想哦。那这里为什么讲金针？那针是什么？字形结构换部首，应该是字形结构兼音译，对不对？是器皿之类的吗？罗瓶是不是也是有瓦？对啊，那再去查啊，你是砧，其实砧就是一些瓦器，瓦就是土制的嘛，窑土烧成的。砧吧，你看，哦，五代砧主实物的瓦器土烧成的，底部有许多想好方案。如现代的砧农，之前还念四声正，所以我们讲声调不重要，对不对？它是有边读边读左边，然后呢声调不重要嘛，对不对？它念四声，棒棒棒棒的筝，像我们的这个筝是什么意思？它是念一声。对不对？真就念一声啊。那成呢？成是念二声啊。对不对？真念一声。成。你看一层楼两层楼是不是也有真在里头？就是跟你讲声调不重要嘛。那好玩呢、啊，又来了。他家里只有这个东西破，还蒸米的，这是不是科学语言？科学语言的读法又来了，是不是？如果这要给他注明出处。这是科学语言是吧？不可能嘛，可见一定是什么借贷格嘛，对不对？一定是借贷，他只是说。然后这样就可以更可以推，不是金属，金一定是借贷嘛，用金的性质或特。不是用金的本身，就好像不是砧的本身嘛，砧只是家里的器皿，所以这里应该翻成什么？所以翻译是说。一下子家里应声而碎，没有这个事，或者什么？为什么变成家里的东西都把破？因为用贵重的东西。
借来代替，代表一切，一切事物，对不对？这也是借贷嘛，借部分贷全体。所以下次家里贵重东西硬生泼的，那我问你，身体贵不重重？身外之物最贵重的都破了。所以接下来就交身体、身家、性命怎么样了，对不对？所以才说煞时身体若龙劫。那你看这两手是不是有相对位置、相关之意？请客是不是对煞时？不是煞时哈，以前那个煞，煞时是不是时下一下子？你看客是不是对时？客是不是对时？对啊，那金瓯。是不是对身体？金瓯是贵重的东西啊，对不对？那相亲岁若龙山，你就知道龙山比较难嘛，对不对？哦，你看回过头来，刚解读之后再回来看这个，哦，原来有这个关系，对不对？龙塞是什么？那相是互相嘛，是一个语助词啊，互相倾倒、击碎、打破了。好像，如果是好像，也是类似一个功能性词嘛，在句中，嗯，好像是算是什么副词还是什么介词？好像龙塞，身体为什么会放龙塞呢？我终于懂了，我本来还不知道，龙塞是名词，龙。像小笼包嘛，小笼包都没有哦。对不对？蒸笼，小笼包的笼啊。所以他为什么这里？你看，这也是蒸笼啊，对不对？你就知道他这里为什么什么器皿不好举，要举蒸。其实若龙塞就是蒸啊，原来龙塞就是蒸，对不对？举蒸不要用等于，等于以为是机械式的简单的那个等于，举蒸之类的器皿。所以知道他为什么用，不拿别人。来说明家财、家产的损失了，哦，财产。对不对？却拿正来正来写的标准念四声啊，养成习惯念标准就会记得了。来哦，可是你看，清岁对龙塞，龙塞是名和，可是龙塞，塞是塞子的塞嘛，
我刚开始读不懂，你知道，我就是现在才懂。可是龙塞是名词，对不对？又来了，相对位置有相关之意啊。清睡却是动词，而且身体像龙塞也不通啊。身体怎么会像塞子或者蒸笼呢？蒸笼是有洞嘛？难道对不对？又来山不转路转，原来是转品嘛？有没有想到转品？原来是转品嘛？这里是像筛子一样。哎，等一下讲。你看，我们先把小笼包这个，然后笼包进来都。小笼包啊，哦，啊，小笼包的笼。这是转品，像龙那样，龙塞所以我刚才悟得才看那样的摇动。原来是这个，所以他说弱龙衰是不是就像，对吗？是不是弱？我真的很佩服，哎，我真的老实，我不是掰戏，真的刚开始我们来整理的文本，我看不懂这些。身体弱龙衰，就像我刚刚讲，难道是身体有洞？我也这样想啊。后来才想，尤其你看这个，我还有点喧宾夺主，我是最后面是用这个方法去检验，哎，我这个读法是对，对啊，动词对动词嘛，对不对？啊，这个可以给你一个启示，你才知道，哇，九阳神功真的太神。那些唔知啊，惊啊，唔知啊，随便。小香的佛教里头有故事，我已经证的阿罗汉，你不要乱诽谤。你到时候就，我当然佛。佛学啊，功夫修行没到阿罗汉，可是我相信我的国文、语文功夫，恐怕是大圣佛菩萨，不敢说是佛，大圣佛登地菩萨应该都有了啊！还在那讥笑，哎，这个老师烂，超烂的，有没有？那个，你看，很简单嘛，不是我烂就是你烂嘛。以后上帝审判之前，爽爽爽啊，好好爽吧。什么叫厕所呢？你看，我正在上啊，正在上，其实这才上学期，其实下学期才真正一堆退学。我上学期汽修其实也还好，啊，没有很多，
如果这个时间没有错误的话，那么说，上课很爱传教。对啊，烂爆了嘛！那这最好，我是希望我烂爆了，而不是你烂爆啊！人在做天在看，就定口给变说明啊，不是我下地狱，就是你下地狱嘛，对不对？唉，只能，所以为什么你看那个净空老法师被多少人诽谤？不管是真的假的，不管。所以我看这个问题是怎么样？你看，净空老法从来没有对他的人，我这个是因为他们匿名我才那个，只要他是剧名，我根本我也提，我也，净空老法师还是有提啊，我可能也会提啊，当然不会那个给你们看这些那个，只是这样提带过，因为是匿名就看证据嘛，不是我乱掰的嘛，你看，我没有重伤他们啊，完全都是科学事实，宇宙真相。宇宙就刻在那里，12月2号上午11点22分。那当然，这个时间不一定确定，对不对？和那个时间、那个地点、那个人在干什么已经确定。就像我现在在干什么已经确定，赖都赖不掉了。那我就不知道这个老是烂爆的这个同学，这两句话能像我这样讲给大家听吗？你来录一段实境秀。那你是什么峰回路转读懂，从不懂到懂，还是你比我更厉害？那真的我是烂爆了啊！你一看就懂了，你也不用看任何参考，一看就知道他在写什么若龙塞了。所以你是不是到现在完全就懂了？像，所以他这里其实要翻成什么？最后中间都在推算，最后才知道这个223是所以，像数学那个索引嘛。霎时间，现在还是有这样吗？霎那间，我们用另外一个叉都可以。刹那间，我的身体就好像就这个了嘛。那就当然天之还原啦、好像，你看我的这个省略主词，你要找对动词。刹那间。我的身体就好像龙鳃在剧烈对吧？去看哪一个国文老师会这样教你们？烂爆了！我真的希望我是烂爆。你看那个。塞，我们看龙塞塞东西，你就这样嘛。不一定还有那个词汇。那笼子它蒸笼，它也是有洞，对不对？刚刚讲蒸笼不就有洞了吗？一般的笼子有，竹编的笼子都会有洞嘛，所以我很可恨这些，我也不扣你分。不过这个烂爆了，这个是有点人身攻击，你要言之有怎么烂法，可我也不会因为这样扣你分数，可是就是没有那个胆留名啊，当面讲，宁愿背后这样说。那人格的养成就是养成这一堆人，你看这叫民意。
我们多少教育出去的选票就是这样哦，总统就是这样选出来，市长这样选出来，这些人都有投票权，我一票，他也一票，那我才一票，这里有几票？你自己说。你说我怎么会对这个民主，尤其台湾的民主有多少的信心呢？民主，欧美，你看美国现在也开始垒税啊，条件是人民的水平要高，道德要高，我这个人常你看像北欧。欧洲那种先进才可以，你看英国那些，有些都青少年都开始出问题，你看他以后好不好？民主是很危险的政治，多数人都是王八蛋，都是混蛋，完了这个世界就是这样，你能怎么办？就好像你看现在流行音乐、流行文化就这样，哦，好像蔚为风潮，你反而比较洁身自爱或怎样，反而人家觉得，哎，你这很奇怪，哦，太棒了。你看，还有龙腮批发，哎，没关系，我已经46了，也不知道能活几年，太好哦！我如果今天还16岁、26岁，说难听，我真的还是早早去死算了。唉，学佛又知道不能自杀，对，你看我们还好嘛，没有糊涂去结婚生子，自己都不想做了，怎么会？哎，龙腮还真的有东西耶。对不对？龙家浪龙腮浪魂师啊，龙腮，猪龙腮，这都跟那个网一样，一定要转的嘛。哎，我们看影片。要塞东西吧？不会吧？那个塞东西，筛选那边资料库，它原来是，所以你看电脑的东西，这是不是七星大法？原来是烛龙在那筛选东西，后来变成资料库在那筛选，七星大法这个老师烂爆了。我跟你讲，没有老师教我七星大法，我也是后来觉悟才发现，这不是文科学语言、自然界、人文界或者实体物和心理物的那种可见物和不可见物在那流通嘛？哪一个老师跟你讲这些？没有，老师只会跟你讲一大堆注释翻译，他自己可能都不知道，搞不清楚他自己怎么读懂的。可是人家是专家哎，他会选国文系做国文老师，是不是爱国文？那我不爱国文怎么办？我又想学好，我本来就不是国文系的顺手生，就我为什么风格跟人家不同？就这样，我才不知道哦，喜欢附庸风雅，爱这个吟诗作对，一生下来就是爱国文。我以前作文还很烂，还被爸爸妈妈讲说要跟妈妈，所以奇怪那个老同学都说我说我以前很厉害，那为什么不讲我？我应该上课有提到这个啊，我以前作文很烂呐，我说我很厉害，还叫我跟姐姐学嘞，我姐姐还说问姐姐，姐姐说多读书啊，那时候还搞不懂读书，我就要问你怎么写作，你跟我讲读书，对不对？以前作文还不行，现在不但博士毕业了，自己写还写的文言文呢，然后还能来改你们的作文，我讲自己的例子是好啊，我很烂，我烂爆，那如果你比我烂怎么办？你至少要赢过我嘛。对不对？啊，可怜民者真的是，你看全都变成电脑的筛选，竹筛子哈，我们说竹笼，啊，5点半了，要准备了，奇怪，竹笼筛选有这么难吗？农家，那你们就看不出来那个筛，其实就是有没有筛汤圆总可以了吧？那就不叫筛汤圆，那叫什么汤圆制作？类似汤圆制作那样啦，否则我查不到那个啦，你找到了再跟大家分享吧。
然后也用一个龙，你要这样嘛？你看，对不起，这有没有版权？我不想，到时候如果版权出现啊，没关系，我现在也没有在弄他那个广告。你看啊、哦，啊塞一塞，类似塞，当然这没有塞，有没有？这是不是像地震？剧烈的震动？对啊。那塞东西就怎样？你看它那个面粉，它可以中间那个竹笼，假如中间有缝，它是不是掉下去？那是不是粗的像汤圆这个没有过竹笼就？对啊，说筛选过滤，这现在大概都变成电脑词汇了。哦，还不错，窑洞。只能看刚那个筛上面，那就有没有？就这样抖抖抖抖抖，然后那个细的会过去那个网嘛，然后粗的就留在那个笼子上。你看竹，阿嬷竹筛老手艺是怕说它是制作那个竹筛，不是筛东西的实作。哎呦，红衣人是这样做的，哎，有可能，哎，好，有可能就在筛，就是笼筛。对，然后可能就要塞，你看那么多盆子，阿嬷也没有多来养老啊。幸福红叶免得什么？那我们快转哦，因为要看它塞。摇啊摇，来了，高品质的红叶，有吗？对，谢谢阿嬷。有版权没关系啊，做我们的，就是这样，对对对，就是这样，有吗？生若龙筛，你就知道了。好，谢谢，就是这样，很美妙的示范。来来来，这个要注明啊、对不对？对啊，这样就可以了，很好，赞，对，然后呢，烂爆了就烂爆吧，我真希望是我烂爆了啊！霎时一下子身体像那个龙筛，明白？那就好像是身若龙筛，霎时一下子我的身体好像在龙筛里头，一下间一下子，顿时间，就好像，来的弱嘛，在龙筛里被筛选，被筛选。在龙山里，我的身体就好像在龙山里，我就好像在龙山里被筛选那般嘛，很好，好，皇天不负苦心人啊！我其实有没有刚开始你看实境秀，看到刚开始那个演员呢，神神的啊，没什么精神到这里，所以啊，这叫学而，你看我们古文公讲学而时习之，怎么样？不亦乐乎，就这样嘛。所以我之前有分享说啊，其实我这个实境秀可以当连续剧看，真的啊，那不是我自己卖，有什么卖广告，反正也没人看。我自己有时候这样看啊，我自己都会入迷，不是老王卖瓜啊，因为当然也是啊，因为自己最了解自己嘛，就好像听别人都没有那么入心，和自己，你看看之前的自己，那有时候我现在解得出来，那时候听的时候反而还想不到，你看。现在还比未来的自己强，那有时候还是现在当然讲的不够的，那时候突然又有进步了，人就是这样嘛，你们学习也是这样，才会。我们科学啊，你看看那个都是科学现象，要面对啊，不要幻想说人是多美好，可是也不要因为这样就否定人家一切啊，可是就是要科学的，就看清楚的事实。
那至于这样呢，是非对错，对不对？我想自己每个人都有一把，都有良心的。讲一个最简单，我常说嘛，你肯留名，你肯面瘫在阳光下，也不要学像国防部那样搞死红中秋，对不对？你老是骂，还有什么多少年轻人拿手机出来哦，白衫军运动啊，很有正义啊，希望你不是其中一个，因为你没正义嘛，你自己不是都搞这个。啊、哦！不要去上街头，然后自己背后竟然都是干国防部这种勾当，啊、哦，这样就真的阿弥陀佛了啊、哦！自己觉得这样是心里良心可以安，你就安吧啊、哦，如安则为之。嗯，宇宙很大，时间很长啊、哦，不怕啊、哦，也不急在一时。那个。对啊，你看我这个封面就写"学而时习之，不亦说乎"嘛，多好，学而篇。那时候无意间选这一篇呢，反正那时候想要做个封面图，也没想到，好吧，就这个，就没想到这是黄凯先生、黄继刚先生批的，我没想到还，后来觉得真好，尤其听净空老法师讲到这个，对不对？真的很有道理。他说："你看学儒干什么？就是不亦说乎嘛。"那学佛哎，是为皆大欢喜嘛，所以佛经里头都会提到这个。那《论语》你看开一篇就讲那个。以前我们读《论语》，你看你说我烂报老师，我的国文老师也没讲那个声音啊，我就听到净空老法师讲来哦。那你说净空老法师是比我以前那个不觉得烂报的老师还好多了，对啊，以前老师都没讲到这一点，就是讲到这个，真的我觉得越讲越有道理，讲到心坎里。哦，烂不烂报就交给。那个宇宙去捡那个吧，哦，我们就不用啊，谢谢他好意人啊，啊，那也像那个元宵汤圆制作了啊。既然那个是筛，我们当然就用的，我先搁着这个啊，这个还蛮有意思啊，谢谢菩萨，我是诚心的啊。刚开始不是那么自然，你要勉强自己看一切人都是菩萨嘛，当然也叫菩萨。后来习惯了。啊，自己稍微正知正见多了，也是叫得很心甘情愿、很欢喜，而且是认真的哦，不是只是应酬。我也表现给你们看，能说这不是菩萨吗？是不是？再来家里客人可能来了啊、哦！以前我的成。那个修行的境界或层次差的话，还会在计较执着。你看我以前的实境秀，多少会提到一点啊。现在自己也自勉，看有没有进步了。绝对，哎呀，以前刚开始我读这一段看不懂，现在我自己跟你们这样一起读懂，真的叫一起读懂，真的非常有道理。对经筝，那你现在我们再检验一下经筝。当然查词典，假如它有典故，对不对？最怕的就是我们的智慧能力不足，像。前面我们学那个，你自己看我前面的那个文天祥，对不对？鹤前人这里头就很多丢脸的事，对不对？连断句一开始我们也断错，还骂人家骂那么惨。然后哎，有一些典故，像第一句就是《离骚》的，竟然自己都不知道啊、哦，很丢脸。因为我们不像以前都这些基本的都有背嘛，哦，啊，你看我博中文博士，这就像他说的，我们一点，你这里骂我烂爆了，我是心服口服啊。啊、哦，中文博士竟然连《离骚》，人家鹤前人的第一句讲《离骚》都不知道，啊，真是烂爆啊！哦，哎，那你我教学这个，你说我烂爆，我就是搞不懂，不是不心服，就搞不懂嘛？那你就一句乱爆了。我真的很想反问你，到底是怎么烂爆？那怎么样才是好的？对不对？你不能用你的喜好啊！你是皇帝吗？其实追根结底不就这样？都用自己的喜好来决定，顺我者昌，逆我，很可怕。然后这样的人也是一票，我们也是一票。这样的国家，这样的民族是值得歌颂和期待的。真的教我们比较笨啊，我们烂爆了，我们真的不懂。那以前君主制度哎，碰到昏君，那下一个皇帝可能会更好。再没有就革命嘛，或者像满清这样，或日本侵华，真可恶，日本没有统一中国。哦，真可惜。有什么不好嘞？那至少一个英明的主，如果是有是非政治，像现在习近平主席也类似啊、哦，他们是集权比较有这个像我们民主，你看就是西割挖大饼，那怎么办？
我在认真，结果假如我的民意调查是这样，我出得了头不可能。你得罪人，管你是多正义、多有才华，你看那种集权或君子的，你只要我问你包青天，还有那个范仲淹这些都不得罪人，曾国藩，他怎么能够爬出头的？名字他是选票选出来的吗？还不是上面的人肯用他、有眼光、敢用他，对不对？如果是人民投票的，我看未必出得了头。像这个样子，尤其现在例行民主了，就知道人民是什么样子。很棒哦！最怕的就是刚刚提到了，最怕的情形就是这个，对不对？我们的智慧能力不足，所以上一次我刚刚讲，自己批判真的是乱报。连泥沙都不懂，所以最后要检验，所以实境秀给你们看，我们也是这样去做。什么叫经证？一定是没有。你找 Google。经证员，你看，只有这样的，根本都没有什么特别。增广贤文，注意一下，这个是因为增广贤文就类似很多典故的大汇集啊，就是跟第十招十全大补，好好补用典。古诗文常用的词汇，它也会收集起来啊。两者竞争，没嘛，没什么。金瓯里说那个可能辨识错了，金瓯变金正。这里我们用模糊的。你查一下，没有嘛？那就可以安心的，就是我们的读法八成啊，没有，我们现在能力也只有这样说错，就那个啊，别忘了我们有收运网，对不对？现在给它关掉了，可能因为我想我有做李文杰的放行官哦，增广贤文竟然想，正什么是什么？炊具是瓦否？隔层蒸食物有没有？捕鱼正沉，堕正不顾。这个重要，坠正不顾，对不对？正掉下来，那地震也会。就是看一下这个成语有什么意思。就看模糊了，罪证，你看惰证，为错谬已著，后悔无益或事已过期不值得留意，也做惰证。那借由这个才知道有这个，我还不知道有这个成语。罪证不顾，我待会要做，应该不是这样。什么错误已铸成，都没什么错误，最多只能说灾难相关的话啊，灾难已经发生了，还能怎么办？无奈，那个对子，惰政，科举太原贺政惰帝不顾而去，对啊，这个故事我听过，只是不知道它是成为这个成语对啊，已经破了，你能怎么样？那这个跟这个没有关系，这个是表示人很豁达。城镇应该没有什么，你怎么能说地震它很豁达，它的家产怎么样损失不在乎？至少目前上下文没有这个含义了。那再来这个金镇就是跟瓦镇相对的东西，瓦镇是土做的嘛，土烧的陶土烧成的。那金的话就金属陶制的萃取，所以这没什么这个字。那金针就是不是陶制的啊，金属的。那就像我们刚刚讲的，连金属的都会破，夸饰形容它，很夸张，对不对？那破阵破掉了，这也是刚刚那个惰阵的，那个，可是破阵有破碎的意思啊，所以。金针相倾，所以它这里可能还是有点用典的感觉，你要注意这一点，
我们要录这些，有没有？既然学了。要注意典故。对不对？因为带回二过，所以他是不是即引起破坏力或破的传统，所以才用震和破。我注意真语，那我们就用这个网址。像这个破震，破震，你看直接就当破伤和破震结余会，对不对？真的在震度。你看这个他也没有收，我都打字。多正还是一样，正多还是一样的。功名已正多，你看都跟堕落有关。对不对？跟他堕，已经堕了嘛？声明你要注意人家引文，更要看身是真瓦裂。你看震堕配瓦裂，表示都粉碎了啊！所以差那个顷刻金震相清碎，就表示他破的彻底了啊！表示所有的家，就像我们刚刚讲，所有家具都完了啊，连最贵重。那至于你看，我们刚查的就是没有金字，对不对？对啊，你看我们找个金，没有嘛？可见它的金就是类似我们刚读的，应该是类似这样。那你这一次也学到哦，原来还可以这样解决这些比较深难的东西啊。单正是，注意它念四声，布正。镇城我知道啊，就是那个城镇，它跟灰尘有关。这里当也可以说灰尘有关，为什么倒塌了？所以都是土灰嘛。镇深城都一样。范镇有这个东西，范镇嘛。范镇这个可能是烧陶什么的。财务镇、否镇。范镇多镇不过，好，大概就这样。单阵吹去，古来传说丰年所出的一种瑞气啊，有点清丰年，因为祥瑞之物啊。单阵跟吃，民以食为天嘛，跟吃的有关的啊。其实这个就类似放大镜，它只会翻译的时候，它只会放大。布阵是真实物的器具，也叫仆阵，这是一个器皿的名字，叫布阵。那为什么用布置呢？没时间去管了。正挖陶制烹饪具，泛指粗陋的瓦器。为什么用挖呢？你看，又是孟州。孟州我们知道，好像那个它是字形结构换木偶变女布，应该就是《离骚》的那个。孟州在我们文天祥贺前人镇那里有讨论过屈原离骚里头的孟州，那是耳朵偏旁的，刚刚那个是女部女生的，有范府有成范真空正宗生成范氏
正宗生成也是从它来的。你看单正其实应该是这样来嘛，啊，后来又变成吉祥之物，对不对？原来单正可能是用这个典故，不完正结果是吹气，正字正正正，圣代汉语词典。真米饭等的用具，月像木桶，有屉子抽屉而无底，没有底，因为它要蒸，可能是要让蒸汽过去，或者穿过。如果是完全无底的话，那可能要穿组装起来或怎样。稍微记一下，这叫梦名啊，蒸摔破了，从它。所以这个是隐身嘛，已经破料了还留恋干嘛？像前面刚刚我们谈学生，甚至有同学说学生来跟我讲说对不起我骂过你，其实是说烂爆了，哎呀，过去就过去了，有什么好听，以后不要再这么冲动那么蠢，做蠢事就好了，这才重要啊。好，接下来好了，准备去《梁皇宝忏》了，第三卷。这个，对，那没有的话，应该就是像类似我们，只是补充一下，这个蒸跟碎有关，对不对？破碎有关，所以心动好像那个，就像刚刚那个叫什么梦敏的蒸摔到地上，整个摔破，什么都没了，一下顷刻，全家都没了，你看。刚才有提到，一下子全家都没了，对不对？所以顷刻这里，我重开我的输入法，都就是这个香，有吗？都没了。用金身来代表什么？这是七星大法，对不对？文学语言嘛。所以国文啊，你要学问怎么读，语文要学会怎么读，这才真正的旧嘛。你看都讲他家财，这家财这是身体在晃动，然后再讲他其他的生物，然后再加，旧马失觉犬狂吠，智者猝然亦愚昧啊，亦愚昧大概就是突然间也愚昧，就是不知道，就呼应前面那个嘛，疑惑，对不对？到底发生什么事？呼应前面疑惑。到底发生什么事了？对，这次猝然是突然。原文的炸呼啊，对不对？智者猝然也笨起来了，愚昧就愚昧无知嘛。愚昧可以说单字想或者可以想到什么愚昧无知嘛，对不对？到底是怎么回事啊？那就马失觉犬狂吠，那形容人以外的，这个是形容人以外的，
对不对？啊，旧中养的马，因为它是有钱人家，失觉嘛，觉你看走足部跟脚的动作有关，啊，觉就是跃起，跳起来，吓到，被惊吓的跳起来，对不对？你看，颠扑跌倒，快跑快走，其实就被惊吓的吊起来，突然而起，有没有？啊，嘶不用讲了吧，马叫再加上嘶吼，对不对？可以想到什么？哦，可是好像没有人用吼来形容马，明白？这种它的狮子它会说狮吼，然后吼叫，犬狂吠就不用讲啦，那个白话文的嘛，疯狂、惊狂。然后大家都在叫，大家都吓到了，所以吓到连，即使是平常很聪明的人，一时间也不知道到底发生什么事，到底是怎么回事，就是他这里要讲的意思啊。好，我们这一集就到这里，先暂时一下然后毁了就毁了，反正随便了，反正我们还有那个脸书的实境秀。算了算了，还是先那个传好了。好，那这一集到这里为止接下来悲风惨惨日无光而死，晴空成昨晦。他这里还是韵还没有换那看是不是像那个韩愈那一首诗我们上一次文天祥鹤前人赠读的他一韵到底。在我们所有教材里头。都可以下载得到的。你在我们史进秀 YouTube 下面有那个链接都有。明天我们再继续了。他这里就是祝融接天柱，就是用韩愈的诗。还有是一韵到底。我看他这个是不是疑云呢？当然我们要翻那个韵书才知道了啊。乍读之下是有点像，没有这个幻韵，对不起刚开始我，换成了怒，对不对？这个名还没有押韵，因为第一句嘛，所以可以押。各句，可是接下来又那个啦，只有这一个没有押，接下来都有押，几乎句句韵。塞、睡、废、寐、会、光就没有押了走、告。奏昭告有没有用台语念就发音？昭走和狗，国语也有发音，也都是 O 的音国语也押韵遥交有没有？所以它的是有换韵的。好，这一集到此为止，下一次这里开始，很棒。阿弥陀佛，感恩早朝月，多念佛，宝业精进，阿弥陀佛。